北京电视台，北京电视台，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现在您看到的是我们给您现场直播的2013年中超联赛第五轮的比赛，由辽宁宏运队在主场迎战杭州绿城队。比赛的上半时已经是拉开了序幕啊！阿甘，这是两支球队首发名单，远射，非常的威胁，分到了右侧，给助攻上来的边后卫22号王林。45度起球，对方有一个干扰。抢到门前，好机会！哎呀，漂亮啊！一攻一守都非常漂亮，已经相当不错。再看一下啊，我们再看一眼王林。你看传过来以后是一个凌空球，没有停，非常漂亮，已经很困难了。在对方的中后卫的逼抢之下，有这样的射门质量已经相当不错了。只能说是张璐是下意识用脚把这个球挡出来。只能说张璐这一下第一反应太快了。金泰妍又来到了左侧，赵俊哲远射，哎呦！这一连串的配合还是非常值得称道的，来自于14号特里夫诺维奇的一脚远射，斜传转移到另外一侧，20号金泰妍跟上，有远射的机会吗？有了，哎呀，这个球不拦单，瞄了两瞄，最终还是踢出了门外，可惜了。今年这赛季辽宁队一向这个财力比较紧张的，今年不太差钱了。对，然后我们看郑涛。回路的传中，还有埃杜回来，哎呀，20号金泰妍的射门是放了高射炮。汪松的左脚，这阿甘这么大个子，为什么要站在这个任意球前头？为什么不到禁区里去争一下？人家脚法好啊，前点一漏，哎呦，这两点一漏还是很有创意。嗯，但是后点马佐拉没有在第一时间能够拿到球权，还传了个灯。身后抢球犯规了。对，现在双方在中场的拼抢啊是相当的激烈。对，哎，看看埃杜这球传中了，强点，特里夫射门的角度没有分脚，金泰妍好的一下没打，再射门，门将是扑了一下啊，挡住了底线。这个赵俊哲和金泰妍两个人刚才那个位置上都能直接起脚，对，前锋线上的进攻能力也下降了，这样的话对方一打反击，自己后卫线的漏洞就出来了。哎呦，这球过点球，好机会！哎，怎么吹？点球，点球，点球！这个应该是毫无疑问的一个点球。这个过顶的长传非常的漂亮。10号埃杜已经是控下皮球，准备射门。这个时候是身后犯规。我们看看这球是中后卫冒顶了，3号金东进。金东进，哎，这是绝对的犯规。这个球是由10号埃杜亲自来操刀。刚才有一次漂亮的扑救。好的，不错，这是一个绝杀。嗯，这样10号埃杜罚进了这粒点球，也是个人本赛季联赛的第五粒进球。为主场作战的辽宁宏运队是首开纪录。是，应该说比赛上半场打到20分钟以后啊，辽宁队在场上，就取得了一定的优势，集中体现在禁区前这一带。这边辽宁队啊还在进攻，埃杜的传中，好机会。球进了，这个球三个人去防这个传中点，居然这球给让他给传出来了。对呀，很不应该。这是14号特里斯诺维奇在门前呢接到埃杜的右路传中，头球破门。2-0，这球啊顶的时候可能跟对方还撞了一下。对，这个人本赛季第二粒联赛的进球。我们看两个前锋队员之间啊，在很困难的封堵情况下啊，这顶出去以后，这鼻子碰到对方的后脑勺。对。这个防守完全漏人了，你看这俩人防，居然这球三个人过来，三个人，然后这边这个点也是三个人防，对，哎，看这球，詹姆斯打门球进了。刚刚上场的詹姆斯第一次触球，64分钟就取得了进球啊，手也摆了一个心形的手势啊。这次换人啊，应该说3-0已经是彻底的锁定了胜局了。今天马林用兵换人啊，换人如神，针对性都非常的强啊。上半场两个新的人员的调整起到了很大作用，下半场这詹姆斯一上场，又是锦上添花，反击又来了，10号埃杜。你看这个跟坦克一样，是人球分过、你看看，哎呦，这个球太有威胁了。最后啊，脚尖挡了一下以后，延缓了这个传球的速度。现在绿城队的进攻啊，还是缺乏一个能一锤定音的射手。哎，传过来了，打门，哎呀，
这是个好机会啊！哎，太急了！看二三号黄凤涛的射门，这就是一种情绪急躁的这个表现，想打凌空。他这个球啊，怎么能进？这球不打的反弹球就很有机会。哎，你反弹球这个第一力量小了，第二这个大门好控，这个一切都按我们设想的在走。王亮的角球，哎呦，差点四比零头球攻门，后卫补门把球破坏。赵锦哲的远射，詹姆斯头球这下真是靠谱，真是有威胁啊！哎呦，十二是。三号黄凤涛补门把这个球挡出去，看看辽宁队面对山东的时候有没有跟这场比赛差不多的表现。绿城队左侧的角球到远门柱头球攻门，哎，球进了。绿城队打破零的记录啊，对方认为有犯规的嫌疑，但主裁判呢还是维持原判，哎，也让人家打破零的记录。对对，再看一眼慢镜头吧。对准的是十三号曹轩，对，第一次给的这个特写也可能是有误啊。我们再看一眼，看一下啊，曹轩啊，曹轩的头球破门，曹轩第一次特写，曹轩力压是五号杨善平，应该是作为一个防守型的后腰啊，他已经个人本赛季打进了第三个进球，对对对，去年就赢了个2-1。哎，这个过顶传的不错，哎，杜进去了，哎，这个看这球吹不吹，应该是手下留情。对对对对，这个还真有犯规的嫌疑，啊，嫌疑。对，看一下慢镜的回放，看，啊，你看没有？这个金东进这左手是有一个推的动作，啊，对。这种球判了也没话球。绿城右路的任意球，第一点顶到，哎呦，这个球很悬呀，啊，好像是汪松哎，顶到横梁跟立柱的交角处，哎，啊，这个时候啊，全场比赛的时间也已经到了，是。